快！算了，让他们走吧，只要月儿还陪着我就行。月儿，我什么都没了，还好还有你在。殿下，我是来告别的。什么？我当初之所以陪着您，不过就是看上您九皇子的身份，赌终有一日您能坐上那位置。可偏偏你就这么不中用，而我才不会待在你这种废物身边。阿元，你在说什么？你是在骗我的，对不对？谢青燕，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？我们两个已经结束了，更何况你现在身中剧毒，朝不保夕，难不成还想让我陪着你一起等死？阿元，不可能，我一定会好起来的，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好起来的。你答应要和我一生一世，你绝不能食言。滚！谢青燕，太子殿下可是能给我数不尽的荣华富贵，而你能给我什么？云渊，你分明知道九殿下的毒正是因为太子，你怎么能……殿下，是，那又如何？太子殿下，月儿，不要！殿下，谢青燕，现在你信了吧？云渊，我一定会让你后悔自己的决定，我一定会让你后悔的。殿下，宣太医。云渊，你为他丢掉尊严，舍去性命，他却这样误解你，值得吗？各位大人，求求你们救救九殿下吧！各位大人，求求你们了！你若真想为九殿下解毒，也许东宫那边会有办法。孤确实有法子，只要让姜太医用南疆秘术引他毒入你身，他便能痊愈。可代价是每夜毒发一次，锥心刺骨，受于7年。而且这7年，你需入东宫给孤暖床，你可愿意？只要他能好好活下去，我就算是死，甘之如饴。谢青燕，再见。谢青燕自解毒后便从了军，不久就在战场上屡立奇功。恭祝九弟大败胡人，荣封燕王。说起来，当年青兰宫的叛主的贱婢云渊，若是知道九弟今日飞黄腾达，怕是肠子都要悔青了吧？一个无关紧要的奴婢，是悔是恨，本王不在乎。好，难得九弟通透，来，不提这晦气事儿。孤特意为你准备了东宫最好的武技。
贱婢，愣着干嘛？还不快起舞！鹤姑的九弟，荣封燕王。奴婢告退。九弟今日受封，姑作为你的皇兄，要送你一件鹤衣，喜欢的随便挑。本王要他。王爷，太子殿下让您挑宝贝，您怎么挑了一件这么个玩意儿？看他腰肢细软，就知道在榻上那副酸浪劲儿。王爷这才叫有眼光。云云，被人当众唾骂，你还稀松平常的模样，你就没点羞耻心吗？奴婢是奴，怎敢对着达官贵人们拿枪？东宫这么好，让你宁愿当妓也不肯离开。圆圆姑娘，前些日子你嘱托我为你诊症，结果出来了。您确实烈毒攻心，寿数将近。我建议你日后随身常带缓解之药，以防毒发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谢青云，不是不想离开，而是就算离开，也没有意义。王爷见笑了，入了东宫的奴婢，谁能舍得离开？若非王爷让我走，奴婢可不愿跟你。你别以为本王还会像当年一样将你视若珍宝，现在的你不过是可以随意交换的货物。本王要你走，你就没有拒绝的权利。有意思啊，谢青言，我真是迫不及待想要看看你知道真相之后会。谢青言，为什么还要让我碰到？去买2盒最甜的梅片糕。小丫头怕苦，不肯吃药。是王爷。原来他急着恢复，是为了买梅片糕哄人吃药。那人肯定对他很重要吧？挺好，谢青言，你身边有了新的人，就不会再记挂从前了。王爷，您回来了。王爷，您回来了，瑶儿好想您。乖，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过来认主！奴婢云渊，见过王妃。错了，苏姑娘不是王妃，是王爷的同房。谢青言竟还没有娶正妃。怎么，云渊，你很失望吗？你是不是恨不得本王立刻娶妻生子，子女绕膝，然后彻底放过你？王爷说的这是哪里的话？你有钱有势，我巴不得离您近些。7年未见，你仍然如此贪慕荣华，这也没变。妾听说王爷当年有个被主的奴婢叫云渊，就是他吗？把头抬起来。倒有几分姿色，只可惜是个有貌无脑的蠢货。当年王爷病重爬太子床时，你没想到王爷会有翻身的一天吧？哼，话说回来，我还真得多谢你的背叛，
才能让我现在独得王爷恩宠。瑶儿说的没错，没有对比，怎知真情假意？没有他，本王又怎么会知道你的好？王爷，依我看，他这样的人不应该得到王府的一针线，连穿粗衣都是玷污。放开我！王爷，我听说西域有些妓子就爱随身携带这种能增强体质、讨好男人的阿扎媚药。云云，当真如玉瑶所说的这样吗？不是的，这一小瓶药可是花了我1个月的月钱呢。云云，为何你宁可省吃俭用买这种下贱药，也不愿对本王低头？谢承春就这么值得你付出吗？自甘下贱！我建议你日后随身常带缓解之药，以防毒发。王爷，别碰他，他对这药这么宝贝，肯定是因为在东宫跟太子夜夜缠绵，搞坏了身子，染了脏病。他这个血肯定也是不干净的。瑶儿说的对，既然你这么宝贝这个药，那就舔干净。没关系，小青爷，反正我也快死了，别人怎么看待我不重要。小云云，告诉姑，后悔吗？你的救主谢青燕还真是好命，解了毒，从了军，如今还封了大将军王，而你却只能在姑这里拿你残花败柳的身子苟延求活。不会，你还真是深情，可惜姑不喜欢这个回答。真是犯贱，连做的梦都是那些不堪回首的往事。你们干什么？放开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呸！贱蹄子！苏姑娘开恩，让你去前头伺候贵客。赶紧换上，万一惹恼苏姑娘，有你好果子吃。诸位，同本王共饮此杯。王爷，臣妾想吃核桃了。来人，给玉瑶剥核桃。王爷，那不有现成的人手吗？他怎么会在这儿？没有听到主子说话吗？过来剥核桃。王爷，妾身要吃手剥的核桃。按照玉瑶说的做。
王爷，看他都把核桃弄脏了，还怎么吃啊？恶心死了！那就继续剥，直到剥到没有脏血为止。脏血，谢青衣，你身体里流淌的，不也是我当年换给你的脏血？他这模样，怎么这么像？又装柔弱，太子殿下不就喜欢你这做作的狐媚样吗？连个核桃都剥不好，怎么伺候主子啊？你可别小瞧人家，皇上的功夫可好着呢。被太子宠幸过几年，真当自己是金枝玉叶了？摆什么谱啊？也只有咱们王爷当时把他当成宝啊。没力气啊！听说你最爱吃花生酥了，来吃点东西，继续剥。王爷，您知道的，我吃不了花生。别跟本王提以前的事，欲要让你吃，你就吃。吃啊！吃了它，我让王爷给你点赏赐。赏赐？没错。好，我吃。我爬过3千台阶的一片新天成，白过了胡撒焚香独善其身。我问我分，我在留一眼找乾坤，我只配醉酒念诗文。我坠入万丈红尘的一个平凡人，只一盏孤灯照亮情景六根。莫近莫忍，莫再牵走我不忍。云渊，你为了赏赐，连命都不要了是吗？所以王爷现在能给我赏赐吗？你想要什么？云渊，就算此刻你说想一直留在燕王府，本王都会答应你。我想要王爷把我送回东宫。云渊，待在本王身边，让你想死吗？啊！会，反正在哪都要死，还是死在东宫。要是死在你身边，你又要刨根问底，那我这么多年白受罪。王爷，他就是在装愚，这种下作手段谁看不出来？闭嘴！韩府医，让本王查查他到底是何病症。王爷，他又装病，轻轻撞一下哪有这么严重？他就是故意让你心疼。闭嘴！就算云渊当年被逐，可从前在冷宫，是他陪我度过了最艰难的时候。没有他，本王早就死透了。所以到此为止，本王要让他活着，让他做府中最低贱的奴婢，看着本王荣华富贵妻妾成群，就是对他最大的惩罚。谢青衣，你还是这样形容，叫我死后怎么放心得下？王爷，云渊姑娘恐命不久矣啊！放肆！怎敢胡说？撞了一下有这么严重？姑娘伤并没有大碍，可这姑娘身中剧毒，从脉象上看，毒深入骨，大罗神仙来了也救不了你。云渊，你为了回东宫，竟然给自己下毒！王爷既知道奴婢想回东宫，又何必自欺欺人？请王爷送奴婢回去。谢承川这么好，东宫这么好，是，王爷比不上太子，王府比不上东宫。奴婢7年前这样想，7年后还是这样想。好，你滚吧，滚回你的高枝去，滚回你的东宫去！
多谢王爷成全。等等，他后悔了吗？王爷，奴婢入府过了一夜，王爷该给赏钱。无可救药。这些银票够买口棺材。是，我无可救药，我无可救药。来人，在，把他丢回东宫去。是。谢青云，今日应笔，有生不见。贱人，都要走了，还敢勾引王爷？慢着，不许走！云渊，你这贱奴当年叛主，想必还未受惩罚吧？苏姑娘想做什么？长风，根据皇家律例，刁奴叛主该如何处置？重打99鞭，生死。太子殿下不好了，怎么了？燕王要对云渊姑娘动叛主之刑。叛主之刑，真是有意思。替姑备马，前往燕王府。姑迫不及待要看谢青燕会不会知道自己要打的人就是她的救命恩人。王爷，云渊阿姐纵有错，也曾与您微末之臣倾力相助，这99鞭太重了，求王爷开恩。王爷，奴婢忠于主子，天经地义。若今日放过这个贱人，日后怎给府中下人立威啊？王爷，您可不能心软啊！没错，本王怎么会对叛主之人心软？好，那便动手吧。只是王爷，若这99鞭下来，奴还有命苟活的话，那我们以后互不相欠。好，云渊，你还真是冷心冷情。好一个互不亏欠！云渊，你为什么宁愿承受酷刑，也不肯向我低头认一句错，求一句饶？够了！王爷，刑罚未完，不要心软。好一出精彩的苦肉计！你怎么来了？哼，当然是来告诉你当年的真相。真相？什么真相？你知不知道，当年你命悬一线，病入膏肓，就是这贱婢替你剜心取血，引毒入骨，你才能活到今天。你说什么？谢承川，姑说这贱婢当年为了救你这条烂命，不惜剜心取血，以身为奴，将你体内无解的奇毒引入自己的骨血之中，代价是每夜毒发一次，刺骨灼心，痛不欲生。整整7年，他都在用这副残躯替你承受那钻心的痛。殿下，别说了。王爷，世上哪有这么巧合的事？太子殿下他一定是在骗你。没错，一定是在骗我。明明是他先背叛的我，他贪恋你的权势，他说本王愚蠢，是他要与本王划清界限，他绝不可能，不可能。你若是不信，不如亲自问问他呢。云渊，你告诉本王，谢承川说的是真的吗？假的，王爷，当然是假的，
全府上下都知道，当初是我为了你到处寻医求药，好生照顾3日3夜才解掉的，跟云渊这贱婢根本没有关系。没错，我心里一直只有太子殿下，关于救你的事，简直是无稽之谈。殿下，没想到你还是这么贪玩，不像这个九王爷对我念念不忘，只是没想到跟7年前在冷宫一样愚蠢又好骗。难怪啊，你一直比不上我的太子殿下。殿下，帮我最后一次。姑凭什么帮你？看在我这么多年为你做了那么多肮脏的事上，求你帮我。没错，玩玩而已。没想到九皇帝你真信了，果然还是一如既往的蠢啊！没意思，走，跟姑回东宫。带着这贱婢滚回东宫！从今往后，不要出现在本王面前！谢青云，只要你能得我死心就好。王爷，别为这种不值得的人伤心了，我扶您回去歇息吧。云渊竟然有着我当年送他的平安扣。你为什么不愿意告诉谢青野真相？他没必要知道。云渊，到底是没必要，还是你心疼他？你当年为他舍命，如今你又怕他伤心，他却这样糟践你，后悔吗？殿下，糟践我的从来就只有东宫，只有你。至于救谢青言，我不后悔，只要他好，我就算是死也愿意。怕死，那就如你所愿。御医说你的寿命只剩7天了。真好，7天后。云渊竟然有着我当年送的平安扣。阿燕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阿元，这是我为你亲手雕刻的平安扣，它能保你岁岁平安。那你可要好好刻，这个我会一辈子带在身边，你也要一辈子陪着我。好。7年了，他竟然还留着。既然对我尚有眷恋，那为何每次相见都字字剜心？难不成他真的有苦衷？王爷，他就是个爱慕虚荣的贱人，能有什么苦衷？飞扬，替本王去查清当年的真相到底是什么。是，这是王爷。有件事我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说，前些日子我在街上碰到替您解毒的姜太医，他说您当年中的毒根本不能通过寻医问药治好，能康复是有人替你以身饮毒，而且据说云渊每月都会去城北药铺买药，
这会不会跟当年的真相也有关？准备一下，明日一早去城北药铺。是。王爷，你果然还是放不下云渊的剑刃，就别怪我出手。长风，今日谢谢你告假，来陪我取药。云渊阿姐说的什么话？这些年你已经为王爷受了太多委屈，我作为一个知情人，怎么能让你独自承受呢？云渊阿姐，长风，王爷的毒已经解了，你还买这些药做什么？长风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但是你得答应我，绝对不能告诉谢青燕。何况在冷宫那些年，我早把你当做我的亲姐姐了。只不过，你为了王爷放弃尊严，放弃性命了。如今拖着残躯，没生几日了，这么做，你不后悔吗？当然不后悔。我从小失去双亲，入宫后若非遇见他，我这辈子都不会知道被人真心爱着是什么滋味。可这对你不公平，阿姐。因为我活不了多久了。如果谢青燕知道真相，按她的性子，一定会背着痛苦度过一生，那样我会不开心的。更何况她现在是天边明月，尊贵无比，又何必再沾上我这贪婪女？可阿姐，你为王爷做了一切，还只得了他的恨意，这么做值得吗？你能不能对自己好一点？可是对我而言，这已经是最好的安排。阿姐，你没事吧？谢谢这世上还好有你知道真相。其实我一个人扛着，真的好累，好苦。谢谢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谢青燕怎么会知道这个地方？王爷，你怎么了？王倒想先问问，你们为何在此？怎么，王爷现在连婢女和侍卫的事情都要管了吗？什么意思？难道你们……王爷，我云渊姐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没错，我就是和长风在一起了。那又如何？长风未婚，我未嫁，男欢女爱，天经地义。怎么，王爷还想让我亲口告诉你，我们是怎么勾搭在一起的吗？好，云渊，你当真如瑶儿说的那般清简？可是本王不知道在期待些什么。九王爷，若你并非皇族血脉，我怎会和你私定终身？好了，你现在看清楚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了，还不快滚！阿姐，你在胡说什么？为什么不告诉王爷真相，还让他恨着你？长风，帮我最后一次。云渊，本王问你，你当初当真是因为本王的身份，而不是对本王的一片真心，是吗？王爷既然心知肚明，又何必自欺欺人？慢着，你别走，云渊，我要你亲口告诉我，你一点都不爱我，是吗？我，阿姐，阿姐。是。那此前谢承川说的你心中有本王也是假的，是吗？没错。云渊，本王知道你是这样的人，可是本王不信，一直在自欺欺人，对你保留幻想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从今往后恩断义绝。好，那便恩断义绝。云渊姑娘，缓解您烈毒的药可算是备齐了，老规矩7日份的，你拿好。说什么缓解烈毒的药？快要给本王！这是云渊姑娘的药，不能给你。谢青燕，你我已经决裂了，
这是我的事情，与你无关，把药给我。本王要做什么，轮不到你来插手。王爷，你真的不能看。夏先生，你听不懂人话是吗？我们已经结束了，你给我滚！云渊，我一定要知道你在瞒着我什么。阿姐，这不是我当年中毒所用的药吗？都说这贱婢当年为了救你这条烂命，不惜剜心取血，以身为奴，将你体内无解的奇毒引入自己的骨血之中。他说您当年中的毒，根本不能通过寻医问药治好，能康复是有人替你以身引毒。难道谢承传说的都是真的？云渊，我的药，我的药怎么会在你这儿？你的药，你的药？王爷若是不信，可以问他。是的，今天是苏姑娘订的药，我亲自抓的，这不是云姑娘的东西。王爷，你是不是已经知道当年的真相了？当年以身相救，替我引毒的人，真是你。没错，云渊，没想到当年替王爷引毒之人竟真是你。只可惜这份功劳和王爷的爱，马上就是我的了。立刻将这袋钱交给城北杨伙计，并且叮嘱他看信，让他照信上说的做。事成之后，重重有赏，再立刻替我备轿，我要亲自去一趟药铺。是。云渊，多谢你用命给我换来牢牢绑住殿下的筹码。真是你，玉瑶，你想要什么报答？黄金万两、稀世玉石，还是京中最好的府邸，本王都会给你。王爷，玉瑶什么都不要，玉瑶当年的毒早已深入骨髓。大夫说，我最多只剩7日性命，我只求能在死前穿上嫁衣，堂堂正正嫁给王爷，与您做一世名正言顺的夫妇。王爷最讲恩义，等大婚后，我就是名正言顺的燕王妃，到时只需说自己寻得名医，侥幸起了余毒就好。他堂堂燕王，难不成因为王妃病愈而休妻？好，本王娶你。王爷，不行啊！苏瑶在撒谎，当年以身引毒救您的是云渊阿姐，不是她。她就是一个冒名顶替的小人。长风，收了他多少银两？说出如此颠倒之话来欺骗本王，污蔑本王的救命恩人。王爷，我没有撒谎，你相信我一次。苏玉瑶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子。王爷，他们2人狼狈为奸，说的话不足为信。玉瑶，你说的对，若是想让本王信，可以，除非云渊死了，本王就信。王爷，你怎么能这么说？云渊阿姐，她可是为了您。长风，算了，既然王爷已经选择了他相信的真相，只要他在我死后能真正向前走，那所谓真相，是苏姑娘说的那样又何妨？阿言，这是我能为你做的最后一件事。云渊，本王不想和你有再多纠缠，起轿回府，准备大婚事宜。王爷，王爷，属下也查明当年的真相。王爷，不要看了，当年的事已经真相大白，玉瑶受点委屈没有事，只要王爷你平安就好。王爷，必须要看，不看怎么知道是谁在颠倒黑白，谁才是真正该被千刀万剐的骗子？
谢清燕命选一线，云渊秘密联络太子谢承春，以出卖谢清燕情报为投名状，换取自己投靠东宫。好个云渊，好个情深意重！报复不好中毒，你就是这般迫不及待的去投靠太子的吗？怎么会这样？不可能啊！飞扬是王爷指明要调查当年的真相，绝不能让他坏我计划。找人盯死他，必要的时候把他找到的东西换掉，明白了吗？是。云渊，本王问你，你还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奴婢没什么要解释。好，是我犯贱，是我一再被你玩弄于股掌间，也不肯认清现实。回府吧，本王一刻也不想再待在这肮脏之地，不想再看见这寡廉鲜耻的女人。阿姐，为什么不肯说真相？为什么？事情根本不是那样，是苏玉瑶的阴谋。心是假的，你说话呀！因为从救他的那一刻起，我就没想过要解释什么。如今我只剩下6日性命，6日之后，我会在谢清燕的世界里面。还有5日，谢清燕给的赏钱，正好能用来换一口皇冠。哟，这不是云渊姐姐吗？前日刚被王爷丢回东宫，昨天又因冒领功劳被王爷揭穿，现在还有脸出来见人啊？我知道这贱婢，当年燕王因病失势，他转头便爬上了太子的床。如今燕王得势，他又想代替苏姐姐，成为燕王的救命恩人。以前我进宫的时候，好像见过这婢子。那时的王爷还是皇子，把他当成眼珠子似的护着，为了他还跟太子大打出手过。哼，这贱婢生的不错啊！今晚我们投壶彩头就他了，怎么样？好啊！罗兄，将军好多宫中士婢，乃是德行败坏之举，请皇兄收回成命。谢清燕，你一个冷宫出来的废物，有什么资格驳姑的话？九皇子谢清燕目无尊长，冲撞储君，罚跪一日，以儆效尤。殿下，你怎么这么傻？为了我得罪太子，不值当。傻媛儿，我知道你心疼我，可我也心疼你。再过2年，我们就成亲，这样谁也不能再把你当彩头。王爷一片人心，换做哪个婢女都会护着。可云渊不知廉耻，把主子的宽厚当作攀高枝的登云梯，现在还想鸠占鹊巢，令人作呕！云渊，我知道当年是你为王爷以身引渡，可那又如何？现在我才是他的救命恩人，他的未婚妻。我说你叛逃王府，人尽可夫，你就得受着。苏玉瑶，参见王爷。光天化日当街打人，算什么样子？王爷定是误会瑶儿了，
这贱婢仗着自己被太子宠幸了几年，气焰嚣张，当众辱骂我和几位官家夫人，我一时气不过，这才替大家教训了他。王爷莫生气啊，这贱婢啊，说好听点是东宫侍妾，说难听点，不就是以色侍人的计吗？苏姑娘说的对，看她这一脸妖艳长相，就知道肯定不是什么好货色。没错没错，多少正经人家的好娘娘都是被这种狐狸勾搭去的。7年了，这些话我早听了。正头夫人们眼中，我这种狐妹子本就该被唾沫淹死，无所谓了。如果王爷和苏姑娘没有别的吩咐，奴婢先走了。等等，贱婢仗势欺人，哪有轻易能走的道理？今天我就要替王爷，替各位官家夫人惩罚你。王爷，好不好？你想怎么罚？王爷，按照大用律法，这贱籍婢女当众顶撞官家夫人，藐视尊卑，就应该挂上奴字木牌，游街示众，受万人唾骂，以既有效益。这样会不会太重了？王爷，你就是太心善了。这云渊仗着自己有太子撑腰，嚣张行事，就该想到自己会有这样的下场。来人，行刑！走！砸死他！砸死他！看呐，这就是故意拿人的下贱坯子，活该！就是呀，这就是真不要脸，居然出来游街示众。都说我是贱婢，砸死他！那我就惹你们所愿。就是这样王爷就不会怀疑了。怎么这么畜生？猥亵！砸死这个贱婢！打死他！王爷，你看他。西青，这将是我为你挑的最后一只虎。砸死他7年万星只碰多少关，这点算什么？王爷，你瞧这个贱婢，都这样了还敢勾引你，我打死他！你说这王爷这……你看着，云渊，你可认错？王爷觉得我有错，那我便是有错的。惩罚已经结束了，我能走了吗？滚！棺材铺，云渊为什么去那种地方？难不成毒入骨髓，只能活7日的人是云渊阿姐？王爷，那地方晦气，您别去，一定是云渊在耍花招勾引你。玉瑶，你先回去准备婚礼事宜，等本王问清楚以后，就回去陪你。云渊，你究竟有什么好？明明已经被我冒领功劳，却还能3番4次勾走王爷的心。
大娘，我想买口棺材。姑娘，你这是给家里的哪位长辈准备的？我给我自己准备的。这么漂亮的小娘子，可别想不开啊！你家里人呢？我家没人了。是个预备。姑娘，你这毒有7年了吧？没想到棺材铺老板不但会把脉，还能精准说出中毒的时间。姑娘，你受苦了。你这毒要是发作了，就是精壮的男子也受不了。你放心，到时候我在棺材里垫上棉絮，睡着不冷。等到了那边，不挨冻。已经很多年没有人问过我冷不冷了，没想到世间最好的温情，竟然来自一个素未谋面的陌生人。那就劳烦大娘，5日后来燕王府寻我一滴长风，一同替我操办后事。好的，姑娘，我现在就找人备料。云月，你告诉本王，什么7年5日？王爷，这次是在偷听奴婢讲话。偷听？你不配，别自不量力。更何况本王若是想监视你，你可没有反抗的余地。没有，但奴婢是太子的人，做什么无王爷无。够了！不用一遍一遍的提醒本王，你是个背主忘恩的贱婢。小王爷怎么想？我要回去了，太子殿下还等着奴婢伺候。伺候？你就这么想伺候他？是他在榻上比本王厉害吗？啊！请王爷慎言，这种龌龊之话不该出自您的嘴。龌龊？本王告诉你，你做的每一件事，说的每一句话，比本王口中所说之事污秽1000倍万倍，倒真让本王感觉到恶心。不过，本王当真想知道，本王的吻还有太子，哪一个更让你欲罢不能？云月，7年前离开我去找太子谢承传，你打了我。7年之后，你为了维护他，你再次打我。没想到这一巴掌的痛，竟让他记了7年之久。王爷，我打您，并不是为了太子，我只是想请您忘掉以前的事情，不必为我这个贱人牵动情绪。牵动情绪？难道本王想为你牵动情绪？云月，你能不能不要一次再一次，一而再再而三的给本王希望？你告诉本王，你为什么要瞒着我佩戴到身上？这不是我丢的玉佩吗？怎么在你这儿？你告诉本王，这个玉佩为何会在你那儿？你嘴上说着绝情的话，可是你一直佩戴着本王为你雕刻的玉佩，你是在毒死我？你说呀，
云云，是不是他逼你的？是不是谢承川逼你的？你告诉我，你说你还爱我，我可以对你做的事情。谢青云，竟能为我做到这种程度，那我该告诉他我没骗他，我真的为了救他身中剧毒，告诉他这7年来我还一直爱着他，可我不能这么自私。他如果知晓真相，后半生一定会在绝望中度过，那将比死更让我难受。你说呀，你说！云云，你有没有一刻，哪怕只有一刻，你说你还爱着我？从未。好一个从未！本王已经下贱的为你找好了理由，可是你就连欺骗本王都如此不屑吗？既然你对本王没有一丝真情，那这定情信物不要也罢，就让它摔碎吧。云云，你心疼着玉佩，你对我还有感觉，你还在乎本王，对不对？当然，谢青云，天知道你亲手雕刻的玉佩，是我在东宫无数个受辱的日子唯一活下去的念想。海燕，永别了。海燕，是你在守护我吗？对不起，我不该寻死，我要活着，即便今生不能再和你长相厮守，也要看你东山再起，百享封侯。既然如此，本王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把这玉佩拿回去，回到我身边，要么本王给你100两银票。我当然是要100两银票了，这东西我一直带在身边，不过是为了哪天换钱罢了。既然王爷买了它，正好，也算物尽其用。好一个物尽其用！多谢王爷，我们银货2期了。既然如此，这玉佩就随本王处置。就我一事，你我2人从此往后再无瓜葛。谢青云，形同木鱼，再无瓜葛，或许是我们之间最好的结局。海燕！云远，云远，云远，云远！为什么他明明说了那么伤人的话，明明说了不爱我，却要在下一刻舍命救我？为什么我明明恨透了云远，
可心却痛得像是被生生剜去一块。林渊，你不能睡，不能死！王爷，您怎么来了？还站着做甚？尽快为他医治！天哪，这姑娘！王爷恕罪，此界伤位置险要。是啊，王爷，我们怕是无力回天。都是废物吗？去找姜太医，本王当年的毒就是他解的，姜太医他一定有办法。不行，当年是姜太医亲自为我引毒的，若他出现，谢青燕一定会知道真相。不行，不能找姜太医。为什么？说！奴婢身份地位，不配让姜太医这种大人物替我诊治，只要把我送回东宫，找府尹就行。又是东宫，云渊，你心里就只有谢承川吗？可他对你身受重伤，根本不屑一顾。本王的剑是你挡的，你的命接下来由本王说了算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去找姜太医，若是他不来，本王让整个太医院陪葬。是。王爷这么着急把老夫喊来，是怎么了？云姑娘、燕王，他们怎么会共处一室？姜太医，务必不惜一切代价为他诊治。是。你们去把我的东西拿来。王爷，剑伤已暂时处理好，血也已经止住了，但是什么？有话直说。云姑娘这身体早已是强弩之末，又遭受重创，已经油尽灯枯，恐怕无力回天了。什么强弩之末？什么油尽灯枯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给本王说清楚！王爷，您不知道吗？云姑娘7年前为了救您，已引毒入体，这些年已经被剧毒掏空身体，如今又受此重创，老臣回天乏术。不可能！他自己就想用药包冒领救命之恩，你们一定是联合起来，一起来欺骗本王！王爷明鉴，老臣就是当年那个持刀的人，怎么会欺骗王爷呢？反倒是云渊姑娘这么些年来守口如瓶，不让老臣告诉你。云渊姑娘，您想好了吗？毒一饮，你可就只剩7年寿命了。我想好了，不过我想请姜太医一定要替我保守好这个秘密，千万不要让九殿下知晓。若非老夫以为您知道，刚刚也不会因为嘴快违背了当年的誓约。不可能！王爷，您若不信，大可去亲自查验。云渊姑娘的左胸还有留下当年剜心换血的伤疤呢。你给本王听好了，倘若让本王知道你在欺骗本王，本王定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王爷，你这是做什么？看清这心口到底藏了些什么。怎么会这样？那伤疤竟然消失了！王爷，老臣告退。我要抹平这道伤疤，旁边刺上谢青燕的名字。往后余生，
恨我入骨，就算永不相见，我也要把他刻在心上，融进骨血。看清楚了吗？没你想看的东西吧？为什么？月月，你当年明明背叛了本王，你以前说爱过本王，既然我还想要你，那什么狗屁答案，这些对本王来说根本不重要。你不是喜欢钱吗？本王要买你剩下的一生一世。王爷，你现在怎会如此轻浮？不是位高权重就能得到一切，我根本就不爱你。好，云渊，本王倒是要看看你要嘴硬到什么时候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在干什么？云渊，你到底有什么魅力，能让王爷为了你发疯？你来干什么？玉瑶听说王爷险些中箭，便想前来探望，没想到这个贱人天天来勾引王爷。他没有勾引本王，他反而救了本王性命。你没事的话就先回去吧。不行，再这么下去，云渊一定会夺回王爷的心的。妾身这刀疤就是当年替王爷换血时留下的，要是王爷嫌弃恶心，妾身走便是。别走！原来当年是你救了本王。恭喜王爷寻得真相，那我现在可以走了吧？慢着，为何会有一种再也不会相见的感觉？现在王爷还对这贱蹄子心存幻想，我必须表现大度，否则只会把他推向云渊这个贱人。王爷，不如把云渊小姐带回府。瑶儿，你当真愿意？不行。云烟姐姐，你就跟我们一同回府吧。你要是不回去，王爷只会对你更念念不忘。云渊，我给你3日，大婚之前你必须离开京城，如何？好，我跟你们回去。他答应了，果然，他心里还有我，他愿意留在我身边，哪怕是以这种方式。3日后，谢清燕大婚之日，注定是我的离世之时。那我就趁着这3日，彻底抹掉我们的过去，顺便……我呸！这被主的贱蹄子还有脸回来，真是脏了王府的地。就是，看不上太子，又回来缠着王爷，下贱。无所谓了，我只剩3日性命，唾骂与白眼，没必要在乎。别吵了，云渊姑娘这次回来不是奴仆，而是王爷的贵客。嬷嬷，给云渊姑娘准备东厢房住下吧。是。这房间竟与当年谢清燕许诺我的一模一样。阿燕，以后我们的房间里要挂满白色的素帐，然后在窗边放张软榻，这样我们就能一起躺着看星星了。哦，对了，还要摆满白瓷瓶，然后插上些好看的花。好，都依你，你说怎样我们就怎样。
就这么布置，只要你能陪在我身边。嬷嬷，劳烦您替我找盆火盆来。哎。姑娘，这白山茶是王爷的心头好，他常常半夜来东乡，一坐就是一宿。阿燕，我觉得我们两个人的感情就像这白山茶，美好又纯洁。胡说，这白山茶花会在开得最绚烂的时候凋零，我们的感情怎么能像它一样？云渊，我要与你一生一世。没想到，当年的誓言竟一语成谶。你在干什么？上次你不是说想要个剑穗吗？我闲着就编了。不过我编的不好看。谁说的？我觉得这个就是天下第一好看。好看，我会永远带着它的。这穗子虽不值钱，可王爷每逢出征都会带上它，护得跟眼珠子似的。云渊，云渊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王爷，这是姑娘吩咐烧的旧物。我在烧一些从东宫带过来的无用之物，王爷有何吩咐？玉瑶说有事同你商量。云渊姐姐，京城里我孤身一人，连个手帕胶都没有。过2日就是我同王爷的大日子，姐姐能否做我们的伴娘？伴娘？你们洞房花烛日，正是我魂归地府时，要我如何站在那儿看你们白头偕老？去不了。为什么？给我个理由。没空。云渊，玉瑶她为了救我，只剩3日性命，而我们来日方长，所以这几日你能不能收收你的性子？待她走后，无论你想要什么，本王都可以给你。好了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待会儿我会派人把礼服送来。可是3日后，你们的喜堂注定是我的灵堂。本以为再见这套嫁衣是准备我的婚事，不曾想竟是准备后事。阿燕，你说我以后能不能穿着这件嫁衣嫁给你啊？当然，云渊，你会是这世上最美的新娘。姑娘真是好眼力呀！这件嫁衣用的是上好的云锦苏绣，穿上它嫁给心爱的郎君，保管他挪不开眼，一辈子都忘不了。嫁给心爱的人，我最爱的人娶的并不是我，我是要穿着它入土的。云渊，我来买件衣裳。没想到他竟然一直记得当年的约定。这贱人怎么阴魂不散？王爷总来看这件嫁衣，原来是替云渊准备的。云渊，属于你的东西，我都要一一抢走。哎呀，这嫁衣真好看，我要了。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
这种粗糙的嫁衣，配不上你未来燕王妃的地位。这件别要了，本王给你买京中更好的。不，王爷，玉瑶就要这一件。玉瑶就剩下2日性命了，我就想穿着这件嫁衣当你的新娘。难道王爷连将死之人最后的心愿？云渊，不如你就将这嫁衣让给玉瑶吧。夏青言，你要我把嫁衣让给他？是，云渊，在我心中，你确实是未来我愿意执手一生的女人。可是玉瑶她救了我的命，她是我的恩人，若是没有她，就没有我的今天，就没有我们的未来，你懂吗？可你知道这件嫁衣意味着什么？我知道。可是你为了一件嫁衣如此执拗，玉瑶即将死了，可是你还是和她争同一件衣服，你能等，她能等吗？可这姑娘她也等不起啊，她可说了，她是要穿着这件衣服说。算了，何必为我这种人生气呢？让给你吧。你明白便好，我们来日方长。等以后你想要什么样的嫁衣，我都给你。我知道了，谢青言，但愿你永远都不要知道，2天后要与世长辞的人是我。阿姐，全城最好的画师我给你找来了，不过，阿姐找这个做什么？喜欢的嫁衣没买成，画像总是要画成的，总不能在离开之前，连张像样的脸都留不下吧？姑娘生得这样好看，你是画生辰相贺喜，还是画相亲相寻觅良缘呢？都不是。一向，姑娘年纪轻轻，有什么事想不开呀？不妨说出来，让我给你开导开导，何必做这种晦气的事儿？没什么想不开的，不过是真的寿数将近，替自己办后事罢了。不过还请您将我画得开心一些，阿燕她不喜欢我板着脸的样子。阿渊，你别板着脸呀，你笑起来好看。我害羞嘛。更何况黄泉路冷，总该带点暖意离开。好，那姑娘你坐吧，我现在就替您作画。云渊，你在这儿做什么？啊，我只是想画幅画像。既然如此，我和玉瑶就不打扰了。王爷，玉瑶想画一幅婚相。画师，等云渊画完，替我们画一幅婚相。王爷，玉瑶怕是等不到那个时候了，我这破身子还剩1日了。
过是一幅画，姐姐都不愿意让我吗？云渊，昨日你让嫁衣之事也颇为大度，不如这次也让我们先花。这位爷，云姑娘这幅马上就要收尾了，你等一下又怎么样呢？更何况人家画的是遗像，中途停下有损阴德。遗像？云渊，说你为什么？王爷，我知道云烟姐姐心中对我有怨，我们大婚之日就在眼前了，她在这时候画这种晦气东西，究竟是存心诅咒我，还是拿我的死做文章？我没有，我只是想……够了！你有必要用这种下作手段博取同情，和一个将死之人抢疼爱？收起你这套把戏！你明知道他是为了救我，马上要死了，你居然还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，真是没意思。没关系，嫁衣没，画像也碎个干净才好。反正我这一世本就不圆满。画师，收起工具，跟我们走，替我们画婚像。好，谢青言，我祝你们。姑娘，你之前不是说要去准备一副体面的遗像，还要把你最喜欢的那件衣裳也一起带走吗？怎么就这一封信了？都没了，不过没了也好，干干净净，孑然一身，倒也应景。老婆子，明白了。明早我就带着灵柩和棺材去王府东厢，接姑娘出城下葬。阿锦，这些年我早已将你视作亲人，明日我也会陪着你，送你最后一程。阿锦，别等了，王爷今日大婚，他不会再过来了。阿言，我们今生今世再也不见。真气派啊！是呢，这倒是娶的是哪家姑娘？也真真喜气。好好好，王爷真是风神俊啊！看看。九王爷大喜，苏姑娘这些年情深意重，守得云开见月明啊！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。咱们京城多少年没出过这样热闹的喜事了。说起来，那位云渊姑娘，当年和王爷也是……闭嘴！大喜的日子，提着被主贱婢做什么？晦气！云烟倒还算识相，此刻想必已经滚出京城了。今日过后，王爷可就完完全全是我苏玉瑶的夫君了。云渊呢？他不是说好了？王爷，那日我们让姐姐当伴娘，她就百般推诿。这3日来，更是吵闹小脾气，与我争执。她今天不来，
也许是伤心过度，不愿看自己的心爱之人迎娶别人吧。喂，他耍小性子，今日不来也罢，以后我自会加倍补偿的。弃轿回府。怎么回事？放肆！哪里来的刁民？京城中谁不知道今天是我欲求王爷大婚的黄道吉日？你们一群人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竟然敢抬着这个晦气东西冲撞我们的婚礼！赶紧滚开！误了吉时，把你们这群贱民全部千刀万剐了！阿燕，我觉得我们两个人的感情就像这白山茶，美好又纯洁。胡说！这白山茶花会在开得最绚烂的时候凋零，我们的感情怎么能像它一样？云远，我要与你一生一世。你就将这嫁衣让给玉瑶吧。这段日子是我对不起她。玉瑶，王爷，怎么了？今日是我们的大婚之日，结果恰逢别人的白事，我觉得这就是命中注定。什么意思？玉瑶，你的救命之恩，青颜莫齿难忘。在你死后，本王会以功臣之礼为你操办后事，风光大葬。你的家人均会赏黄金万两，以示润滑。若是你嫌不够，待你入土，我这条命也可当作谢礼，随你拿去。可是我没办法娶你。王爷，你疯了吗？你要为了这口破棺材跟我悔婚？不，我不是为了这口棺材，是为了云人。随本王回府，去找云渊。我要告诉他，过去恩怨一笔勾销。从今往后，我谢青燕只要他一人，云渊将是我唯一的妻。殿下，别回去了。云渊阿姐身中烈毒，煎熬7年，今日辰时毒发攻心，已经红逝了。他的灵冠就在您的面前。长风，你在瞎说些什么？云云他怎么可能会死？是云云，他恨我娶了别人，让你来捉弄我，对不对？
一定是这样的。他和我娶了别人，所以联合你们来骗我，和你们一起来演这出戏，来给我看，是不是？王爷，您别再执迷不悟了。阿姐真的死了，你仔细想一想，阿姐恢复这3日做的每一件事，哪一件不是在跟你告别？不，我最爱的人娶的并不是我，我是要穿着他入土的。碎了也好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们每一个人都是在骗本王，起来在演戏。这口棺材一定是空的，打开！怎么会这样？阿远，你不要再装了好不好？你想一想，你是装的对不对？你把眼睛睁开，我错了，是本王错了。你醒醒，别捉弄我好不好？就算你打我，你骂我，你用刀子在本王身上剜肉，你用刀子扎进本王的心口，我只要你醒一醒，说说话，好不好？王爷，阿姐已经死了，你别再叨扰她的安宁了。阿远，阿远，笑什么？笑你蠢！谢青燕，我爱你这么久，陪了你这么久，我为了留在你身边，不惜放下尊严，冒名顶替。可你呢？心里眼里从来都只有那个贱人。我本来以为他会默默离开，没想到他竟然死了。哈哈。真是天助我也！来人，将这个贱人拉下去，择日问斩。是。放开！谢青燕，你糟蹋我对你的感情，把我的痴心当作草芥，那我就诅咒你！诅咒你永失所爱，生不如死！该走！老实点！阿远，阿燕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阿远，这是我为你亲手雕刻的平安扣，它能保你岁岁平安。阿远，
殿下，您怎么这么傻？为了我得罪太子，不值当。阿燕，以后我们的房间里要挂满白色的素帐，然后在窗边放张软榻，这样我们就能一起躺着看星星了。哦，对了，还要摆满白瓷瓶，然后插上些好看的花。好，都依你，你说怎样我们就怎样，就这个布置，只要你能陪在我身边。阿远，是我错了，是我没有看清你的心意，是我辜负了你所有的付出，我错得离谱，万死难赎，万死难赎。若是有来生，青燕定不负你。别怕，过一会儿我就去陪你。您是冷宫那位九殿下吗？云云，这是走马灯，还是我真的重生回到了与他初见的一